工地福利社无视防疫禁令，竟开放工人在现场群聚吃喝聊天。疫情这么严重，还要聚在一起？请问你跟他距离多久？距离多远？连这样子不到一公尺。竹南日前才传出电子厂群聚感染，当地这家工地福利社显然没有汲取教训，现场查获了两名店员及八名本国籍劳工在店内饮酒闲聊。警方依法告诫，并开立通报单，移送卫生单位裁处。为防堵疫情，竹南警方也针对劳工常出现的厂区周边及店家加强宣导。而在台中市十甲旺市场，两人确诊，上午继续扩大快筛，包括了确诊者居住过的两处社区大楼。发病的前后是曾经住过我们 B 字脉社区，那为了安全起见，我们这两个社区都要进行快筛。由于这两人感染源不明，是否从严防范疫情扩大？大爱新闻中部综合报道。